这个球打在了右外野方向，如果有机会的话想办法接起来。高国林有点跑过头，因为那边是一个小投手丘啊，而且现场看到的风势是不断的往左外野来吹啊，哇，所以虽然过头，但高国林最后回身还是接杀，在界外区接杀了吉地吉刀，这蛮关键的一个出局哦。哇，比较危险的是刚好旁边有这个投手丘的一个高度啊，速度相当快的来到边线的一个位置啊，哇，要解决吉地吉刀拱冠啊，相当的不容易啊。